如果你是 PS 三的玩家 ，The Last of 最后生还者这名字一说出来，你一定不可能不知道的吧？现在呢，制作团队宣布呢，将要把这个独占作品把它重新翻修一遍，把细节提升到最好，以 1080p 的高画质水准把它搬上 PS 主机啦！赶快一起来看看吧。2013年获奖无数的 PS3 独占年度大作《最后生还者》，前阵子推出了额外下载章节《抛诸脑后》，更让这款强作再掀狂销高潮。随着次世代主机战开打，台湾索尼电脑娱乐也宣布，《最后生还者》也将推出 PS4 版本喽。制作团队将原本的模组、材质、光影等效果重新制作，完整呈现 1080p 高画质以及每秒60格的流畅感，绝非单纯移植到 PS 主机上的原味内容，而是强调连细节都大升级的重制版。除了次世代的进化之外，最后生还者重制版也将收录额外剧情《抛诸脑后》、多人连线的弃守区域地图包和一个即将公开的多人游玩 DLC， 不论是对新旧玩家来说，绝对都是物超所值的哦。最后生还者重制版即将在今年夏季推出，后续的发售消息也请继续锁定我们电玩宅速配咯。